激素。第三就是胃食管反流性咳嗽，那它就是在反酸烧心的同时会有咳嗽，常常在平卧的时候会加重。第四就是上呼吸道咳嗽综合征，它表现为鼻部的这些疾病造成的分泌物倒流到咽喉或者鼻后所引起来的咳嗽。这4种疾病都是以咳嗽为主，治疗上有所不同，所以你出现了不明原因的咳嗽啊，一定要重视，找专业的医生进行鉴别。